初秋要找一个凉爽的地方避开秋老虎，那就坐1717来到上黄溪桥下车。还记得去年来的时候，刚好是秋天，遇到了芒花刚开，哇，很漂亮哦。但是这次呢，刚好是初秋，只是为了要凉爽而已，所以呀，没有什么花正在这个时节开放。这次就配合闺蜜的行程，我们就来到许岩桥就好，然后再杀到金山老街去吃鹅肉。还记得我们介绍过金包里大路，又称为鱼路古道，也就是金山当时的旧地名。一直在清朝之前呢，金包里大路是台北与金山地区很重要的通商道路。在清朝的时候呢，这里还是运送炮管还有开采硫磺的重要道路。在日治时期呢，这里是渔获跟茶叶还有硫磺很重要的经济商品来往的道路，还记得吗？不记得的人请看以前的影片介绍哦。这条古道充满了丹鱼人、丹茶人的足迹，都是从这里运送到大道城。可是呢，经常遇到下雨，溪水暴涨，然后这个水呢就会泡到了茶叶，那茶叶呢就很怕潮湿，所以就很容易坏掉。因此呢，当时的一位商人叫做许清岩，他就独自出资来盖了一条桥，叫做许岩桥。在这座桥的桥头两旁可以看到刻着有许岩桥，另一边刻着有金包里大路。当然年久失修是一定会有的，所以在日治末期的时候，洪水的侵袭造成了整座桥的桥面毁坏，在前几年经过这里的时候还必须要踏过石头越过这座溪流。当然现在我们走的这座新的桥呢，是仿照当时的样子重新修复建造的，所以这里充满了古色古香的味道，走起来非常的清凉。当然前面大家看到溪流里面的水不是很多，是因为是夏天，刚刚来到秋天，所以呢水会比较少一点，但是没有影响到我们走在这旁边的步道上，它是非常的清凉。毕竟旁边有水，那这边有很好的树林，所以就会非常的清凉。走在这种古道上面呢，非常的有古意，让人觉得心旷神怡。这条鱼路古道也非常适合春天的时候来，这附近是会开了樱花的，非常漂亮。现在我们已经走到了许岩桥，可以感受到这里的清凉，尤其山谷里面的蝴蝶在那里飞呀飞，哇，非常的漂亮和优美呀。这里呢真的就是像一幅画一样。这个潺潺的溪水虽然没有很多，但这个溪流的潺潺流水声却是可以让人好好的放松，真的非常的舒服，很希望大家能够来这里凉快一下哦。就在旁边的石椅上我们休息一下，喝喝水，等一下我们就要走下山，要去金山老街，朋友一起哦，去金山老街吃鹅肉。相逢自是有缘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谢谢观赏。